去年11月，韩国飞机行驶发生了行动电源起火，随后各国航空禁止飞机上使用行动电源。台北捷运1月23日也发布了新规范，呼吁旅客进入捷运范围要妥善保管你的行动电源，一旦发生或保管不慎导致起火以及公共危险的情事，将会依法就办并求偿。如果屡劝不听，涉及刑事，恐要入狱。北捷安全卫生处长表示，自民国113年起，共发生了5件行动电源自燃事件。日本东京地铁也在1月21日传出列车车厢行动电源起火，市场上充斥电池回收低劣品，所以搭乘大众运输时，千万不要使用行动电源，以免发生灾害，危害大众安全。